你明明只是拿了个2块钱的现代塑料电子表，却让当铺老板哭着喊着要把祖传的和田玉镯子塞给你。在这个连火柴都稀罕的年代，你手里会发光的电子表就是降维打击的神器。只因你意外开启了跨时代平价超市系统，即使你只花了几毛钱成本，也照样能换回堆积如山的财富。此时你裹紧身上硬邦邦的破棉袄，冻得牙齿直打架，穿到连饭都吃不饱的年代已经3天了。你前世攒下不少家底，正要享受人生，哪成想一睁眼成了这个穷得揭不开锅的同龄小伙子。开局简直烂透了，屋里就一张破木桌，2把缺腿椅子，窗户糊的报纸被风吹得哗啦啦响，到处漏风。炕上躺着你爹，前几天他在机械厂干临时工，被倒下的铁架子砸断右腿，厂里欺负他是临时工，1分钱医药费不出，现在他只能躺在冷炕上直哼哼，疼得直冒汗，连买止疼药的钱都没有。你母亲一大早就顶着风出门了，说是回几十里外的娘家借点棒子面，眼看快天黑了，连个人影都没见着，炕角缩着2个小身板，8岁的弟弟小亮和6岁的妹妹小丫，两人抱在一起冻得直哆嗦，他们身上的棉袄全是补丁，里面的棉花早发黑发硬，根本不保暖。小丫饿得直哭，声音跟小猫崽子似的，说哥我饿，肚肚疼。你看着心里发酸，起身走到墙角的破米缸前，掀开木盖子，缸底光溜溜的，拿破碗刮了半天，连点白灰都没刮下来。你把手伸进裤兜翻了个遍，只摸出1枚旧铜钱，这是你穿越时唯一带过来的东西，钱是在旧货市场淘来的。捏着铜钱，你心里直骂娘，这破玩意儿现在连个窝头都换不来。哐当一声，摇晃的木门被人一脚踹开，冷风夹着雪花卷进屋。三大妈端着个豁口瓷碗，扭着胖身子跨过门槛，她一进门就嫌弃地扇了扇鼻子，碗里晃荡着半碗发黄的棒子面糊糊，那糊糊稀的能照出人影，连点热气都没有，明显是吃剩的刷锅水。这老娘们是院里出了名的抠门精，平时别人家炒菜味飘过去，她都要端着饭碗去闻味下饭，今天能有这么好心？三大妈撇着厚嘴唇，眼珠子在屋里到处乱看，最后死死盯在你爹炕头的枕头边上。三大妈假惺惺的叹气，说哎呦小闯啊，这大冷天的，家里连口热乎气都没有，你爹这腿伤的可真不是时候。大妈看着心里实在过意不去，这不从牙缝里挤出半碗糊糊，赶紧给孩子们垫垫肚子。小亮和小丫闻到棒子面的味儿，眼睛都直了，直咽口水却不敢往前凑。你冷着脸看他，没接碗，心里清楚这老娘们绝对没安好心。你声音发冷，说三大妈，你这碗里谁比面多，端一路都没冻上，也挺不容易的。三大妈脸上的笑降了一下，马上又挤出笑脸往前凑了2步，压低声音说小闯啊，你这孩子就是脾气倔。大妈跟你说句实在话，你们家现在这光景，眼看就要饿死人了。她伸出胖手指，指了指你爹的枕头底下，说你爹那块上海牌老手表，现在放家里也是个死物件，他这腿都这样了，以后也用不上，不如拿给大妈，大妈托人去私底下给你们换20斤棒子面回来，总比一家子饿死强吧。真面目终于露出来了，那块上海牌手表是你爹当年立工厂里讲的，虽说旧了点，私底下少说也能卖个大几十块钱，20斤棒子面连2块钱都不值，这老娘们心黑透了。你冷笑一声，直接跨前一步挡在三大妈身前，你盯着她的三角眼说，三大妈，你这算盘打得我在屋里都听见了，半碗凉透的刷锅水就想换我家一块上海表，你当我是3岁小孩呢？三大妈被戳穿，脸挂不住了，她三角眼一瞪，声音拔高8度，说你这小崽子怎么说话呢？大妈好心好意来接近你们，你倒咬一口，我看你们一家子就是饿死的命。她边骂边仗着个子壮，伸手就往炕头推你，胖手直奔你爹的枕头底下摸去。你眼神一冷，钱是那种敢打敢拼的狠劲上来了，你一把抓住她胖乎乎的手腕，手指像铁钳一样死死扣住她的脉门。三大妈疼得哎呦叫了一声，你猛地往后一甩，你声音不大，但透着杀气，说滚出去。三大妈没防备，被甩得一个踉跄，连退好几步，一屁股跌坐在门槛上，手里的破瓷碗掉在地上摔得粉碎，那半碗稀乎乎全洒在泥地上。三大妈愣了1秒，随后双手用力拍大腿，扯开嗓门嚎起来，说杀人啦，小辈打长辈啦，老天爷啊，我不活了，好心当成驴肝肺，活该你们全家饿死啊。这大嗓门震得屋顶上的灰纸往炕上掉，院里其他住户听到动静，纷纷探出头看热闹，但没人敢上前掺和。你爹在炕上急得直咳嗽，挣扎着想爬起来，他脸色煞白，伸手拉你的衣角，说小闯，别惹事，让他走。你拍了拍你爹的手背，大步走到门口，顺手抄起门边那根粗壮的顶门棍，砰的一声重重杵在地上。你低头盯着坐在地上的三大妈，眼神像刀子一样刮过去。你咬着牙一个字一个字的往外蹦，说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滚！以后再敢踏进我家半步，我打断你的腿。我家就是饿死，也轮不到你来算计。三大妈被你吓得一哆嗦，她看了一眼你手里的木棍，嘴边的骂声硬生生憋了回去。她爬起来就跑，拍了拍屁股上的土，指着你的鼻子放狠话，说行，小兔崽子你给我等着，我看你们家明天怎么收尸。说完扭头就跑，一身肥肉跑得直晃荡。你冷着脸，一把将破木门重重关上，拉上门栓，屋里重新安静下来。小亮和小丫看着地上那滩糊糊，眼泪吧嗒吧嗒往下掉。小丫抽噎着抹眼泪，说哥，糊糊没了。你走过去摸了摸小丫枯黄的头发，说别哭，那种脏东西咱不吃，哥保证明天就让你们吃上白面肉包子。嘴上这么说，你心里却一阵发狠，活人还能被尿憋死，堂堂一个现代倒爷还能饿死不成？你双手死死攥成拳头，指甲深深陷进肉里。就在这时，你感觉到右手心传来一阵发烫的感觉，那枚死死攥在手里的旧铜钱，不知什么时候变得滚烫。刚开始只是温热，几秒钟后简直像一块烧红的木炭，热量顺着手心飞快窜到整条胳膊，最后直冲脑门。你摊开手掌，发现那枚铜钱竟然散发着淡淡的蓝光，上面的字迹飞快转圈，最后变成一道光，直接钻进你的眉心。你眼前一黑，脑袋嗡的一声差点栽倒在地，脑子里响起冰冷的机械音，检测到年代货币，跨时代平价超市系统激活中。机械音刚停，破墙皮上直接弹出一块半透明的蓝色光幕。你定睛一看，
光幕上排着米面粮油和日用百货的货架，红底黄字的标签亮的晃眼。这不就是你以前常去的那家平价超市吗？你想起自己以前倒买倒卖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，偏偏穿到这穷地方。你爹摔断腿躺在炕上等死，弟妹饿得只剩骨头，连口糊糊都护不住。现在好了，金手指终于来了。你深吸一口气，看向右上角，上面写着当前余额10积分，来源是一枚清代旧铜钱。系统界面挺简单，旁边常规商品区的标价高得吓人，一辆28大杠自行车居然要100积分，你这点家底只能捡漏，才10个积分。你皱起眉头，视线往下扫，正好看到正中间闪着今日秒杀的大招牌，点开一看，你眼睛亮了。东北大米50斤2积分，精致富强粉50斤2积分，大五花肉10斤1积分，10斤重的大棉被2床2积分，真他娘的便宜！你心里高兴坏了，1秒钟都没耽搁，直接在光幕上连点兑换白面、五花肉、大棉被。叮叮几声响，积分瞬间扣掉5点，白光一闪，只听咚的一声闷响，泥土地上凭空多出2个大麻袋，白面袋子砸出白烟，纯正的麦香味直往鼻子里钻。麻袋上落着2床崭新的大红花棉被，面料滑溜，棉花蓬松，一块油纸包的严严实实的肉墩子稳稳落在灶台上，屋里瞬间安静了。小亮和小丫瞪圆眼睛，嘴巴张得老大，炕上的你爹也挣扎着撑起身子，死死盯着地上的东西，气都喘不匀了。小亮结结巴巴地问：“哥，这是啥？”想摸又不敢摸。你上前一把撕开油纸包，露出白花花的大五花肉，足足10斤重，肥肉有3指厚，看着就眼馋。这是咱今晚的晚饭。你咧嘴一笑，转身把2床大棉被扔到炕上。爹，小丫，把这新被子盖上，暖和暖和，今晚咱吃顿好的。你爹摸着软乎乎的厚棉被，眼眶红了，手直哆嗦。闯子，你这是从哪弄来的？你可千万别干犯法的事啊！爹，你放心盖着。你挽起袖子说：“这是我以前帮过的一个大老板给的报酬，来路正得很，没人查，你们就踏实等着吃肉吧。”你没多解释，转身走到灶台前。这年代的人肚里没有水，光吃瘦肉不顶用，必须吃大肥肉。你抄起菜刀在衣服上蹭了2下，按住那块大五花，手起刀落，案板剁得砰砰响，刀锋切开厚实的肥肉，露出底下的瘦肉，咔咔几刀下去，你切下一大半偏肥的肉，全弄成麻酱块大小，剩下的瘦肉和五花切成薄片，留着待会儿下面条。你抓起柴火塞进灶膛点燃，火苗子蹭的窜上来，把铁锅烧热。你把大肥肉块直接倒进锅里，滋啦一声爆响，肥肉一挨热锅立马卷起来，清亮的猪油顺着锅底流了一圈，火候一加大，锅里的油越来越多，肥肉块变成了金黄色的油渣，浓浓的猪油香味混着肉香，直接在破屋里炸开了。小丫趴在灶台边，口水顺着嘴角往下滴，咽唾沫的声音听得清清楚楚。小亮眼睛都不眨，死死盯着锅里翻滚的油渣。小丫吸了吸鼻子，眼巴巴地看着你说：“哥，好香啊！”你拿漏勺把发脆的油渣捞进粗瓷大碗，捏起一块最脆的吹了吹，直接塞进小丫嘴里，烫烫烫。小丫边哈气边拼命嚼，满嘴流油，好吃，哥，太好吃了。你又给小亮塞了一块，端着碗走到炕边给你爹喂了2块。你爹嚼着冒油的肉渣，眼泪直流，话都说不全了。油炼好后，锅底流了一大勺油，你扔进葱花姜末爆香，紧接着把五花肉片倒进去翻炒，肉片一变色，你直接舀了2大瓢水倒进锅里，趁着烧水，你拆开富强粉舀出3大碗，加水和面揉成面团，3两下擀成大薄片，切成宽面条。水一开，锅里翻滚着奶白色的肉汤，你把面条下进去，拿筷子搅散，面条吸满油水，亮闪闪的。你撒了把粗盐，把炸好的油渣全倒进去，这下香味彻底压不住了，肉汤味混着麦香顺着门窗缝往外钻。这年头谁家吃顿带油腥的菜都得炫耀半个月，你这可是炼了大半锅纯猪油还炖了肉，风一吹，香味直接飘满整个大院。你盛了4大碗肉丝面，上面盖着厚厚一层肉片和油渣，端上桌喊道：“吃，放开肚子吃。”一家4口围着破木桌顾不上说话，只听见呼噜呼噜大口吸面条的声音，面条筋道，肉片软烂，油渣嚼起来咔嚓响。你连吃3大碗，一滴汤没剩，浑身的力气都回来了。你想起刚穿过来时饿得发晕的记忆，再看现在满嘴流油的弟妹，心里那口恶气散了一半。你想，有了这平价超市，以后天天吃好穿好都是早晚的事。小亮和小丫吃的肚子滚圆，靠在椅子上打嗝，你爹也吃的脸色红润，靠在新棉被上终于有了点活人的生气。你正收拾碗筷，外头传来一阵响动，这会儿已经是后半夜，大院里本来静悄悄的，但这股子霸道的肉香味实在太勾人，硬是把左邻右舍全给馋醒了。隔壁屋的灯突然亮了，3大妈披着衣服，她拉着鞋，顺着香味就扒到了你家窗户根底下。你正收拾空碗，门外传来嘎吱嘎吱踩雪声，脚步又急又重，直奔你家。接着窗户玻璃上贴上一张大脸，3大妈那双倒3角眼死死盯着桌上沾油腥的空碗，鼻子压在玻璃上，喉咙里直咽口水。没等你出声，哐当一声，破木门被人一把推开，夹着冰茶的冷风灌进屋。3大妈披着油乎乎的破棉袄，她拉着旧棉鞋硬挤进来，她使劲吸着鼻子，闻着屋里的猪油香味。她眼珠子在屋里乱转，扫过你爹盖的新棉被，看了看桌上的剩菜汤，最后死死盯住灶台上还在冒热气的大铁锅。哎呦喂，我还以为我鼻子出毛病了呢。3大妈往灶台跟前凑，搓着黑手挤出假笑，大半夜背着街坊炖大肉呢，这日子不过了。你爹腿都断了，身子骨虚，哪受得住这么油的？他伸长脖子往锅里瞅，手眼看就要摸上锅盖，正好你3大爷今晚肚子叫唤，胃里反酸水，我寻思给他盛2碗肉和汤，拿回去热热顺顺气。3大妈脖子一梗，说的跟这锅肉是他家的一样。你往前一步，一把死死按住锅盖，铁锅烫手，但你眼睛都没眨，你盯着他，一点没客气。3大妈
大半夜上门抢饭吃，脸皮够厚啊！要饭要到别人家灶台上了。三大妈手一僵，悬在半空，她愣了一下，假笑挂不住了。她后退一步，双手叉腰，尖着嗓子喊：“你这小兔崽子怎么说话呢？谁抢饭了？谁要饭了？你长没长良心啊？”她唾沫星子乱飞，指着你的鼻子翻旧账。上个月你爹刚摔断腿，你家连锅都揭不开，要不是我大发慈悲借你们半个黑面窝头，你们一家4口早饿死了。现在吃上肉了，翻脸不认人了是不是？白眼狼，你心里冷笑，你记清楚着呢，那半个发霉发酸、硬得像石头的黑面窝头，是三大妈拿来换你家院里一整捆好干柴的。就那破窝头，扔地上狗都不闻。窝头，你指着墙角空荡荡的盐罐子。昨天小丫去你家借1勺盐，你怎么说的？你把门摔得震天响，说没盐了，连个盐粒子都没给。今天闻着肉味了，大半夜不敲门就往里闯，倒想起那半个发霉窝头了。三大妈被戳了肺管子，彻底急眼。她一屁股坐地上，两腿乱蹬，拍着大腿扯开嗓子干嚎：“哎呦喂，没天理了，欺负老实人了！大家伙快来看看啊！这家人发了横财吃独食，连长辈死活都不管了，没良心的白眼狼啊！以后出门要遭雷劈啊！”他这一嗓子把院里其他几户人家的灯全嚎亮了，好几家窗户缝里探出脑袋。大院邻居什么德行你心里清楚，全在暗处等看热闹。今天你要是服软成了肉，明天这帮人就能拿着碗排队端你家的锅。你爹躺在床上，气得胸口直起伏，剧烈咳嗽。你别在这撒泼，我家不欠你的。小弟和小妹吓得躲在床角，死抓着被角不敢出声。你看着撒泼打滚的三大妈，眼神冷下来，跟老无赖讲道理就是浪费口水。你一言不发走到水缸边，缸旁放着个大洋铁盆，里面是刚洗碗的脏水。大冬天屋里没生火，水面结了一层薄冰碴。你端起这盆冰水，走到三大妈跟前，她正闭眼嚎得起劲，你手腕一翻，没有半点犹豫，哗啦，一整盆带着油花和碎冰碴的冷水，从头到脚全泼在三大妈身上，水直接浇透了她的旧棉鞋和棉裤腿。三大妈发出一声杀猪般的尖叫，零下10几度的天，冰水浸透棉花贴在皮肉上，冻得她浑身一哆嗦，直接从地上弹起来。小兔崽子，你敢拿水泼我，我跟你拼了！三大妈气得脸发绿，浑身打摆子，张牙舞爪往你脸上挠。你往旁边一闪，顺手抄起门后手腕粗的枣木顶门棍，双手握紧，抡圆胳膊，对着实木门框狠狠砸下。砰！一声巨响，震得人耳朵发麻。枣木棍重重砸在门框上，砸出一个深坑，碎木屑四下飞溅，直接崩在三大妈脸上。三大妈吓得浑身一僵，手停在半空，眼睛瞪得溜圆。你拎着顶门棍，棍尖指着她的鼻子，我数3个数，滚出我家院子！再敢往前走一步，这棍子就砸你脑袋上！不信你试试！三大妈看着你透着狠劲的眼睛，又看看那根能敲碎她头盖骨的枣木棍，喉咙里咕噜一声，没敢憋出一个字。她看出来了，你今天是真敢下死手。你吐出一个字，往前逼近1大步。三大妈吓得连连后退，踩着冰水一滑，摔了个屁股蹲。她顾不上疼，连滚带爬站起来，拖着开始结冰发硬的裤腿，头也不回往自家跑，冻得牙齿直打架。你拎着棍子走到门口，冷眼扫了一圈院里偷看的窗户，举起棍子在青砖地上重重一顿，砰的一声闷响，院里亮着的灯全灭了，偷看的脑袋全缩了回去，大院镜的掉根针都能听见。立威，这就够了，在这大院人善被人欺，你今天要是软一点，这帮人能连皮带骨头把你啃干净。你转身回屋关门，用棍子死死顶住。你爹靠在床头叹气，把邻居得罪这么死，以后低头不见抬头见，这日子可怎么过啊？爹，你放心，恶人就得恶人磨，你越硬气，他们越怕，以后谁敢再来占便宜，我打断他的腿。你放下盆，拍拍手上的灰，安抚了你爹和弟妹几句，倒头就睡。第二天一早，你从被窝爬起来，伸了个懒腰，昨晚吃得饱，这会儿浑身是力气。你从系统空间拿了俩热腾腾的肉包子，就着热水对付了一口，给家里留好吃食。你推着院里那辆除了铃铛不响哪都响的破28大杠出门上班。你现在是供销社采购科的临时工，干的都是跑腿扛大包的苦力，拿不到几个钱还天天受气。不过现在不一样了，你有系统在手，供销社正好是你倒腾物资攒第一桶金的跳板。你骑着破车顶着寒风，穿过没烟味的老街，路边国营饭店排着长队，穿蓝灰棉袄的工人骑车汇成洪流。你一路蹬到供销社大院，刚进去就看见采购科张保国在走廊拍桌子骂娘，地上扔着一堆发霉的山货。他指着几个老采购员破口大骂，说你们这帮占着茅坑不拉屎的废物，平时分肉票比谁都积极，关键时候全拉稀，发霉的烂玩意儿也敢拿来糊弄。王主任发话了，明天市里大领导来点名要吃地道野味，今天弄不来特级货，全科扣3个月奖金，谁也别想过好年。走廊里4、5个老采购员揣着手缩着脖子，谁也不吭声，这可是个要命的烂摊子。昨晚刚下过暴雪，大雪封山，进山的路滑的能摔死人。再说山里老乡精得很，有好货都捂着换救命粮，根本看不上供销社那几张破票。这时候进山纯粹是找死。老李捂着肚子哎呦叫唤，说张科长，真不是我不去，我这胃病犯了，走不到半路就得死在雪窝子里。老赵更绝，直接靠强装瘸抽凉气，说科长，我这老寒腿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这天进山不是要我的老命吗？家里还有老婆孩子等吃饭呢。张保国气得直哆嗦，脸憋得通红说不出话。你把车靠在墙根，大步上楼挤进人群，你说张科长，这活我接了，声音不大，但走廊里听得清清楚楚。所有人齐刷刷盯住你，老李不捂肚子了，老赵腿也不瘸了，全像看傻子一样看着你。张保国愣了一下，皱起眉头，说你跟着瞎起什么哄？你一个临时工，连个正经采购证都没有，乡下老乡认你这根葱吗？别添乱，滚一边扛大包去。老李在旁边撇嘴，说就是啊，年轻人想表现也得掂量掂量自己，大雪山是好进的，别为了出风头把命丢了。你爹腿刚断，你再出事，家里几个小的不得饿死。你瞥了老李一眼冷笑，说李叔，你胃不疼了？不疼就赶紧备车进山啊，自己没本事还不许别人干。老李气得脸红脖子粗，指着你直跳脚，说你个小王八犊子怎么说话呢？你懒得理他，转头盯着张保国，语气生硬，说科长，现在除了我没人敢接这活，你让我去，死马当活马医。
衣，只要开足采购款，批下盖公章的介绍信，特级山货我保证弄回来。张保国看你一脸认真，咬了咬牙，现在确实没招了。王主任催得紧，再拖他这科长也干到头了。他说行，你小子有种。张保国一巴掌拍在栏杆上，说只要你今天能把特级干蘑菇和野山货弄回来，我做主给你批转正指标，以后你就是正式员工，端铁饭碗。老油条们一听转正，眼睛全红了，但看看外面的鹅毛大雪，又把脖子缩了回去。转正再好也得有命啊！你心里乐开了花，等的就是这句话。只要转正，以后倒买倒卖物资就方便多了。你跟着张保国进办公室，他打开保险柜，点出300块钱大团结，又写了张家吉介绍信，盖上公章，一起拍在桌上。他说钱和条子都给你了，丑话说在前头，是办砸了，钱一分不少退回来。你这临时工也别干了，你把钱和介绍信揣进贴身口袋，拍拍胸脯说科长，你就准备好转正表吧。你扭头下楼，跨上破自行车，顶着风雪出城。出了县城，积雪越来越厚，狂风夹着雪花往脖领子里灌，冻得骨头缝生疼。你身上的旧棉袄早被吹透了，手脚冻得发麻，连车把都快握不住。这年代保暖太差，换做原主早冻死在路上了。刚才你敢放狠话，全因为手里有底牌。你左右看了看，四下无人，把车停在路边，钻进避风的小树林。你在脑子里默念，打开跨时代评价超市系统，眼前浮现出一排排货架，摆满现代物资。你摸出昨晚剩下的几枚旧硬币，你说先弄套抗冻的装备。你一念一动，花3毛钱换了一套加厚保暖内衣，外加一件极地冲锋衣。你3下5除2脱下破棉袄，穿上保暖内衣和冲锋衣，最后把破棉袄套在最外面打掩护。衣服一上身，刺骨的寒气全被挡在外面，身上立马暖烘烘的。你说再来双鞋，你又花1毛钱换了双羊毛内衬的防水雪地靴，把漏风的旧胶鞋扔进雪坑，脚一伸进雪地靴，软绵绵热乎乎的，舒服极了。光穿暖和不够，还得补体力，这冰天雪地的，没高热量食物铁打的汉子也扛不住。你花2毛钱换了份自热羊肉火锅，撕开包装倒上水，没一会儿盒子咕噜噜冒起热气，羊肉香味直往鼻子里钻。你蹲在树林里大口吃肉喝汤，一盒火锅下肚，浑身直冒汗。你说爽，你摸摸嘴，把包装盒扔进系统回收，又换了罐红牛，一口气灌下去，装备升级，满血复活。你走出树林，跨上自行车，感觉完全不一样了。风雪打在身上不觉得冷，大腿充满力量，蹬起脚踏板呼呼带风。那辆破车硬是被你骑出了摩托车的气势。30多里崎岖山路全是暗冰雪坑，好几次车轮打滑，差点翻进深沟。你硬凭着一身蛮力把车头拽回来，顶着暴风雪冲进深山老林。越往山里走，风雪越大，天色暗下来，风吹树林发出狼嚎般的声音。前面的路被大雪彻底封死，积雪没过膝盖，车轱辘陷在雪里拔都拔不出来。你看了看天，知道今晚没法赶到村里了，要是硬走非迷路不可。晚上山里还有野兽，太危险。你眯起眼四下打量，隐约看到半山腰有个黑乎乎的轮廓。你扛起自行车，深一脚浅一脚往上爬，走近一看是个破山神庙，庙顶塌了一半，只有2块破木板虚掩着当门，里面黑漆漆的，虽然破，好歹能挡风雪。你推车进庙避风，迎面撞见个背着土工冻得直哆嗦的老猎户。那老头缩在墙角死抓着破土工盯着你，他身上羊皮袄破的全是洞，黑棉絮都露出来了，整个人冻得嘴唇发紫，上下牙直打架。你把自行车靠在破墙边拍拍雪，说大爷别紧张，我是县城供销社的，下乡收山货。老头一听供销社，眼睛亮了下，马上又暗了，他肚子咕噜噜响了一大声，在破庙里特别刺耳。你心里清楚，大雪封山，老头肯定困在这儿没吃没喝。你手揣进兜里，意念一动，连上脑子里的跨时代评价超市系统，系统账上还有几毛钱余额，你直接兑换了4个刚出锅的大白面馒头，外加一袋现代超市最常见的雪花精盐。手里一沉，你迅速扯掉塑料包装，直接把热腾腾的馒头拿出来。零下20多度的破庙里，白胖软乎的馒头直冒热气，一股纯正麦香味飘散开。老头手里的土工吧嗒掉在地上，他死死盯着你手里的馒头，猛咽口水，呼吸都粗了。你说大爷趁热垫肚子，递过去2个。老头一把抢过去，连手上的泥都顾不上擦，张开大嘴就咬。那可是纯正的现代精白面，一点麸皮没有，软得很。老头边嚼边掉眼泪，吃得太急差点噎死。你赶紧到门口抓了把干净的雪递过去，让他就着顺气。老头一口气干掉2大馒头，扑通一声给你跪下了，说后生，你这是救了我的老命啊！这大白面我活了60多岁就没吃过这么精细的。你赶紧把他拉起来，说大爷，我说了我是收山货的，你看看我这还有啥？你把那袋精盐解开条缝，抓了一小把递到老头面前。老头凑近一看，抽了口凉气，那盐雪白雪白的，细得像沙子，一点杂质没有。深山老林平时吃的全是又苦又涩的大粒粗盐，哪见过这种好东西？老头问，这是给皇上吃的贡盐吧？手都在抖。你说拿山货换，只要东西好，这盐管够。老头二话不说，解下背上的破麻袋，哗啦一下倒在地上。你低头一看，心里乐开了花。好家伙，全是极品，拳头大的野山核桃，肉厚的像小伞的干香菇，还有几个极品猴头菇。这玩意儿放现代超市里，全是论克卖的高档货。老头小心问，后生，我这袋货能换你手里那把盐不？生怕你反悔，你直接把整袋盐和剩下2馒头全塞他怀里，说全换了。大爷，你们村离这远不？带我进村，我这还有好东西。老头激动的直点头，死死抱着盐和馒头。风雪小了些，他背起你的空麻袋在前面带路，2人深一脚浅一脚走了快1小时，终于进了个山坳里的村子。这村子穷得很，全是低矮土坯房。老头一进村就扯嗓子喊，说大伙快出来，供销社同志拿白面和贡盐来换山货了。这一嗓子把全村人都喊出来了，几十号人穿着破棉袄，把你围在村口打谷场上。大家看着老头手里的精盐和半个白馒头，眼睛全绿了。可大伙你看我看你，谁也没敢往前凑。一个黑瘦汉子搓着手走出来，说同志，俺们村穷，大雪封山，家里那点山货早被公社收的差不多了，剩下点歪瓜裂枣，怕你看不上。你心里清
清楚，张保国那老油条扔给你的绝对是个烂摊子，好东西早被有关系的人收走了，但村民手里肯定还藏着压箱底的私货，不拿点真家伙出来，他们不肯放血。你只好自行车装作解麻袋绳子，意念早就钻进系统超市的纺织品区。你花光系统最后一点余额，换了4大匹现代布料，2匹的确良，1红1蓝，还有2匹厚实的纯棉碎花布。你用力扯开麻袋，把4匹布抱出来，砰的一声砸在打谷场石碾子上，全场连个出气的都没有。那大红的确良，颜色鲜亮的能晃瞎眼，在这满大街只有黑白灰蓝的年代，这种现代布料拿出来，简直就是欺负人。村里的大姑娘小媳妇眼珠子都快贴不上了，喘气都不敢大声。你大声吆喝，说乡亲们看好了，供销社特批的的确良和纯棉布，不要布票，只要有上等干蘑菇、木耳、松子、野人参，全拿来换，1斤好山货，换1尺布。这话一出，人群炸锅了。一个大妈大着胆子摸了把海蓝的确良，手指抖，说不要布票。我的老天爷，这不滑溜的跟水一样。黑瘦汉子嗷的一嗓子，说快回家拿东西，掉头就往家跑。不到5分钟，全村人像疯了一样，端笸箩的、倒瓦罐的、扛麻袋的，全冲回打谷场。你看着他们倒出来的东西，直咽口水。黑瘦汉子倒出半麻袋黑木耳，朵朵都有巴掌大，背面全是白霜，这可是最顶级的秋耳，泡发率绝对高。一个老太太哆嗦着拿出个红布包，里面是几根全须全乙的野山参须子，参味浓的冲鼻子，还有大把大把的开口松子、榛子，全是村民藏地窖里准备过年给孩子解馋的宝贝。这会儿为了换布全掏出来了，你拿出皮尺直接开换，说大嫂，你这木耳好，算你3斤，给你扯3尺大红布。你说大娘，这人参须子我收了，给你5尺碎花棉布，够给大孙子做身新棉袄了。你撕布撕啦撕啦响个不停，村民听着比过年放鞭炮还过瘾。你动作麻利，根本不讨价还价，只要东西好，尺子放得宽宽的。村民觉得占了天大便宜，拼命往你手里塞山货。你心里更清楚，这些纯野生极品拿回现代超市转手一卖，利润能翻几百倍，你才是赚妈了。你换得痛快，村民拿出来的东西也越来越多。有了这些奸货，拉回县城供销社交差绰绰有余。张保国想拿这破任务看你笑话，门儿都没有，这次非得把他的脸打肿不可。没多久，4匹布全换光，你自行车旁边堆起3大麻袋装的死死的极品山货。村民抱着布一个个月的跟过年似的，没换到布的急得直拍大腿，围着你问下次啥时候还来。你拍拍手上的灰，正准备找绳子把麻袋往车后座绑，这时候人群被扒开，一个抽旱烟、满脸褶子的老头挤进来，这是村长。村长左右看了看，神神秘秘凑到你跟前，一把拉住你袖子，他从怀里掏出一块红布包着，拳头大的暗黄石头。村长问这块山料能多换2匹布不？你盯着村长手里那块红布包着的暗黄石头，眼珠子差点瞪出来。这石头拳头大小，皮壳发亮，透着油黄光泽，这哪是普通山料，分明是极品田黄石，放现代可是按克卖的，比黄金贵几10倍，随便切一块就能换套大平层。你心里狂跳，脸上却一点不露。你皱着眉装作嫌弃，扒拉了一下石头，撇嘴说大爷这不就是块破石头吗？既不能吃又不能穿，死沉死沉，我要它干啥？再说了，我带的布刚全换给乡亲们了，真没东西跟你换。村长急了，捧着石头直往你怀里塞。村长说别看它是个石头，这是俺爹当年进深山挖人参捡的，老辈人说有灵气能镇宅。村长求你行行好，随便给点啥都行，家里老婆子病了想吃口咸的，给点盐巴也成啊。火候差不多了，你叹口气，手伸进绿帆布包，借着掩护意念一动，从系统超市调出2包500克碘盐和1大包大白兔奶糖。你掏出东西塞给村长说大爷，不真没了，这2包精盐外加这包奶糖，你拿回去给大娘舔舔嘴。这石头我当个稀罕玩意儿收了，成不？村长看着手里雪白的精盐，下巴都快掉地上了。这年头供销社卖的都是掺沙子的苦粗盐，这么细白的盐他这辈子都没见过，更别提那一大包城里干部才吃得起的大白兔奶糖。村长激动得手直哆嗦，连声说成，太成了。他把红布包硬塞你怀里，生怕你反悔，抱着盐和糖转头就跑，边跑边咧嘴乐。周围没换到布的村民看着细盐和奶糖，眼睛发直直咽口水。你把田黄石贴身揣好拍了拍，这趟进山来对了，光这石头就够吃几辈子。你找来粗麻绳，把3大麻袋山货死死绑在自行车后座和横梁上，破28大杠被压得嘎吱响，车胎瘪了一大半。你卷起袖子握住车把，咬牙推着车在坑洼的山路上往县城赶。粗麻布把裤腿都磨破了，你累出一身汗，但心里痛快。这3大麻袋可是你翻身的本钱，是打张保国脸的底气。下午4点多，县城供销社采购科办公室，张保国靠在破办公椅上，双腿翘着桌子，端着吊瓷茶缸吸溜高沫茶，边喝边吧嗒嘴。几个办事员围在旁边倒水凑去。张保国吐出茶叶沫子，剔着牙冷笑说那个新来的临时工叫啥来着？这会儿估计还在大深山转悠。那大山是人进的，有狼有野猪，我看他这回没好下场，没被狼吃也得饿死。旁边戴眼镜的办事员赶紧凑上前笑说科长说的对，那小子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，那片山区的收购任务老手都不敢接，他个毛头小子敢立军令状，真是活腻歪了。张保国得意晃脑袋，放下茶缸，指着角落你那张破桌子，他吩咐办事员去把他饭盒外套全扔大门外头，桌子腾出来擦干净，明天让我大侄子来上班。这临时工指标不能白浪费，这老小子早盘算好了，骗你去深山就是为了借机开除你，好把他那不干正事的远房侄子塞进来吃公家饭。办事员刚要过去清桌子，砰的一声巨响，办公室木门被一脚踹开，门板撞墙震得墙皮直掉。张保国吓得一哆嗦，翘桌上的腿猛地滑下，膝盖磕在抽屉上疼得直咧嘴，手里滚烫的茶水全洒裤裆上了。张保国烫得像猴子一样跳起来，边拍裤裆边往门口看。你推着快散架的28大杠站在门口，满头大汗喘着粗气，衣服上全是泥巴草叶，眼睛却亮得吓人，死盯屋里。办公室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所有人都像看鬼一样看着你，谁也没想到你不仅活着回来，还带了这么大一车东西。你气都没喘匀，大步上前，单手抓住车后座的大麻袋，双臂青筋暴起，硬生生把100来斤的麻袋拎起。你抡圆胳膊冲张保国的办公桌狠狠砸下，哐当一声，实木桌剧烈
烈晃动，墨水频繁倒流的到处都是。没等张保国说话，你转身拎起第2个麻袋再次砸下，哐当一声，桌腿裂开一条缝。紧接着第3个麻袋，哐当一声，3大麻袋山货像小山一样把办公桌压得死死的，扬起的灰尘呛得屋里人直咳嗽。张保国抹了把脸上的茶水灰尘，气得脸通红。他指着你鼻子手直哆嗦，扯着嗓子大骂说：“你疯了是不是？你个小王八犊子敢在供销社撒野，桌子砸坏了你赔得起吗？我看你是想被抓去蹲几年。”你冷笑一声，拍拍手上的灰，直接逼到张保国面前，低头死死盯着他说：“张科长，火气别这么大，你交代的深山采购任务我完成了，货全在这儿，一斤不少，现在该你兑现承诺了。”张保国一愣，看了看3个大麻袋，接着像听了笑话一样撇嘴冷哼。张保国说：“就你去趟大山不到1天就收满3大麻袋，糊弄鬼呢？那地方老百姓穷得没裤子穿，能有这么多山货？”戴眼镜的办事员跟着帮腔说：“就是，你这麻袋里装的别是烂树叶破石头吧？想拿这种手段骗科长，胆子太肥了。”张保国越说越觉得有理，腰杆挺直，双手叉腰瞪着你说：“小子，别以为弄几个破麻袋装点垃圾就能过关，你这属于严重违反纪律，是倒买倒卖欺骗组织。我现在就叫保卫科把你这骗子抓起来。”你根本不惯着他，一把揪住张保国衣领拽到麻袋前。张保国吓得大叫，挣扎说：“干什么？放手！”你死死按住他，指着麻袋大喊：“是不是石头烂树叶？打开看看不就知道？”张科长，走之前可立过规矩，只要我把好货收齐，转正名额就是我的。你堂堂采购科长，总不能当着全科室的面放屁不认账吧？门外围满看热闹的干事凑在一起嘀咕：“这小伙真猛，敢跟张保国这么干。”张保国平时爱欺负老实人，这回踢铁板了。张保国听着议论，脸一阵红一阵白，他甩开你的手，咬牙狠声说：“行，今天我就当面拆穿你，要是装的破烂，立马给我滚出供销社，这辈子别想端铁饭碗。”他心里笃定你这穷光蛋换不到好货，麻袋里肯定是破草根。他一拍桌子，冲办事员喊：“拿剪子来，给我豁开！我倒要看看能弄出啥宝贝。”你冷眼看着张保国那副嘚瑟样，连剪子都不用，麻袋里的东西随便拿一件都能亮瞎他们的眼。你倒要看看等会儿他脸能肿成啥样。你伸手拽住麻袋口的粗麻绳，用力一扯，麻绳解开，顶级野山茶香滚了出来。供销社一把手王胜利刚推门进来，原本沉着脸，一闻这味儿，脚底像装了弹簧，3两步挤进人群。张保国一看一把手来了，赶紧凑上去告状：“主任您看，这小子连个招呼都不打，弄个破麻袋来科室闹事，我正要叫保卫科把他轰出去。”王胜利理都没理他，一巴掌把他扒拉开，两眼放光的盯着桌上的麻袋。他伸手抓出一大把茶叶，茶叶乌黑发亮。王胜利凑到鼻尖使劲吸了一口，激动的声音都在抖：“好家伙！深山老林里最正宗的野山茶，这品相香味，市里那帮老家伙看了都得眼红。”周围办事员倒吸一口凉气，看你的眼神全变了。你想，老猎户手里这些奸货平时根本不舍得拿出来，要不是你用系统换的白面细盐砸下去，哪能弄到手？在这连饭都吃不饱的年代，拿现代物资换东西就是降维打击。张保国急了，伸长脖子嚷嚷：“主任，您别被他骗了，就上面这层是好茶，底下指不定塞了什么烂树叶子。他一个穷光蛋，去哪弄这么多好货？给我闭嘴！”王胜利狠瞪他一眼，双手插进麻袋深处，用力往外一掏，哗啦一声，一大包红布包着的东西被掏出来。王胜利小心掀开红布，在场的人全看直了眼。红布里躺着2颗全须全乙的野山参，炉头极大，根须密密麻麻一根没断，上面还带着深山的黑泥土。懂行的老职工扯着嗓子喊：“我的老天爷，正儿八经的百年老参，这玩意儿现在拿钱都买不到，这小子从哪挖的金疙瘩？”王胜利捧着老参的手直哆嗦，脸上的褶子笑开了花，转头盯着你问：“小闯，这都是你弄来的？”你点点头，平静地说：“主任，这只是一部分，麻袋底下还有50斤极品大松子，10斤风干野猪肉，外加20斤上好木耳蘑菇，您不信现在就让人拿秤称。”张保国一听，头上的汗刷的下来了，他死鸭子嘴硬大喊：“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他肯定是在哪倒买倒卖弄来的赃物，人参肯定是假的。保卫科呢？赶紧把他抓起来审问！”王胜利猛拍桌子，震得茶杯直跳，他指着张保国鼻子大骂：“张保国，你脑子里装的都是大粪吗？大雪封山的，你去给我倒买倒卖一个看看，这身须子上的泥还是新鲜黑土，你给我造个假看看，这分明是老乡压箱底的救命货，人家小闯冒雪进深山，给供销社立了这么大的功，你在这放什么屁？”张保国被骂得缩起脖子，大气都不敢喘。你看着张保国那副怂样，心里冷笑，这老小子平时没少克扣你的跑腿费，今天必须把他的脸打肿。你上前一步盯着他说：“张科长，咱们打过赌，我这趟要是弄来好货，你当着全科室给我盖转正章，现在货在这，你的章呢？”全办公室齐刷刷盯着张保国，他脸憋得像个紫茄子，支支吾吾挤出一句：“这不合规矩，转正得开会讨论，讨论个屁！”王胜利一把扯过张保国桌上的转正申请表，大步走到自己办公桌前，他拉开抽屉拿出公章，哈了口气，对准表格重重按下去。王胜利举起盖好红戳的表格，大声宣布：“从今天起，赵闯就是咱们县供销社正式采购员，享受正式工一切待遇，谁再敢拿临时工的借口卡他，直接给我卷铺盖走人！”周围安静1秒，紧接着爆发出热烈掌声。刚才还对你翻白眼的干事们全变了脸，恨不得贴上来套近乎。你接过那张轻飘飘的纸，心里石头落了地，有了这证明就是端上铁饭碗，你爹的腿上有指望了，家里几张嘴也能糊上了。张保国瘫坐在椅子上，眼神发直，他心里清楚自己在王胜利面前彻底失宠了。王胜利拉着你的胳膊带进里屋，顺手关上门，他倒了杯热水递给你，笑得见牙不见眼：“小闯啊，你这次帮了我大忙，市里马上开表彰大会，我正愁拿什么特产打点劳领导，你这批货就是雪中送炭。”你接过水杯，语气稳当地说：“
主任您客气，都是分内的事，只要能给咱供销社争光，多跑几趟深山算什么？王胜利看你的眼神更满意了，他拉开抽屉，摸出一张巴掌大的票据拍在桌上，你低头一看，上面印着自行车图案，底下盖着钢印，这是县里刚拨的飞鸽牌自行车票。王胜利把票推给你，社里好几个人盯着，张保国也找我要了好几回，今天我做主奖励给你，以后跑采购没代步工具不行。你看着自行车票心里狂喜，这玩意儿在80年代是身份象征，黑市炒到100多块都买不到，全靠指标。你没客气，直接揣进兜里，谢谢主任，您放心，以后有难啃的骨头只管交给我。王胜利拍拍你的肩膀，去财务把货钱结了，顺便去后院仓库提车，今天给你放半天假回家歇着。你推门出来，张保国还在那生闷气，你连看都没看他，径直走向财务室。财务大姐以前见你爱搭不理，今天赶紧站起来倒水，她算盘打得噼啪响，满脸堆笑的把采购款点给你，整整180块，全是10块的大团结，这在当时可是巨款。你把钱分成2份贴肉放好，拿着票直奔后院仓库。管仓库的老李头一看票，眼睛亮了，赶紧拿钥匙开门。仓库最里头停着一辆崭新28大杠，黑车架烤漆锃亮，车把电镀层闪闪发光。老李头拿抹布擦着车座念叨，说你小子行啊，纯正天津飞鸽，全社也就王主任有一辆，刚转正就骑飞鸽，以后找媳妇门槛都得被媒婆踏破。你笑着递给老李头一根烟，推车走出仓库，车轱辘转得清脆，外头阳光正好，照在车上晃眼。大院里的人全凑过来看热闹，有人问这车得150-160块吧，有人说是飞鸽，有钱都买不着。你听着议论，心里真痛快。昨天还是连饭都吃不上的穷小子，今天端上铁饭碗，骑上28大杠，系统在手，日子彻底翻盘了。你把装其实的帆布包挂在车把上，拍了拍结实的车座，刚跨上新车，王主任把你叫到办公室，眼睛盯着你的帆布包。王主任说小闯，跟我去趟县机械大厂。于是你跨上崭新的天津飞鸽，脚底下一蹬，车轱辘转得飞快，跟在王胜利的吉普车屁股后头，风吹在脸上真舒坦。没一会就到了县机械大厂门口，这厂子真够大的，红砖大门楼子2层楼高，顶上挂着大牌子，里头机器轰隆隆响，大烟囱直冒白烟，这可是县里数1数2的大单位，几千号工人，平时走路都拿鼻孔看人。王胜利带你7拐8拐进了厂长办公室，一推门，有个谢顶中年男人正拿放大镜趴桌上看机油册。王胜利扯着嗓子喊，老李别看你那破邮票，看看我给你带啥好东西了。李厂长头都不抬，说老王你别瞎嚷嚷，我这可是猴票，你能有啥好东西？你没等王胜利接话，上前2步把帆布包放桌上，拉链一拉，把那块极品漆石捧了出来。石头刚露面，李厂长手里的放大镜啪嗒掉桌上，他猛地站起来，脸都快贴石头上了，抽了口冷气。李厂长说哎呦喂，这皮壳，这透度，这沁色，绝了！老王，你从哪弄来的极品？王胜利得意地指着你说，这是供销社新招的采购员小闯，刚从深山老林里逃换出来的。王胜利说我知道你好这口，特意带他来给你长长眼。李厂长一拍大腿，眼珠子通红，说这石头我要了，不管多少钱，我老李包圆了。说着他拉开最底下的抽屉，翻了半天摸出一张盖着大红章的票子，啪地拍在桌上。李厂长说小兄弟，这是14寸黑白电视机票，全县今年就分了5张，我好不容易弄到1张，拿这个跟你换，你绝对不亏。你低头一看，心里狂跳，这年头电视机票可是拿钱都买不着的硬通货，谁家有电视，全胡同都得端着饭碗来蹭看。你赶紧把票接过来，揣进贴身兜里，连声道谢。正说着，外头大操场上传来一阵乱哄哄的吵闹声，声音越来越大，跟炸了锅似的。李厂长皱起眉头，一把推开窗户往外看，操场上黑压压坐满了穿蓝工装的工人。今天周末，厂里安排放露天电影，可这会儿幕布还是黑的，底下的工人全站了起来，摔板凳吹口哨。一个穿油污工作服的年轻工人满头大汗跑进屋，门都没敲就喘着粗气喊，厂长，坏事了，放映机烧了。李厂长脸一黑，拔腿就往外走。你和王胜利对视一眼，也赶紧跟上。到了操场前面的放映台，一股焦糊味直冲鼻子，呛得人直咳嗽。那台笨重的铁皮放映机盖子被掀开，里头正往外冒黑烟。放映员小刘急得满脸黑灰，眼泪直打转，说厂长，这进口机器的核心稳压膜快烧穿了。小刘说这玩意儿太精密，省城都没配件，根本没法修。底下的几千个工人一看电影放不成，全都不干了，嘘声响成一片。有人喊还看不看了？大冷天冻半天，拿我们开涮呢。有人喊修不好就砸了换新的。李厂长急得直搓手，脑门直冒汗。这要是闹出大乱子，他这厂长也别干了。他咬着牙冲大喇叭喊，全场的人听着，谁能把这机器修好，厂里立刻中奖500块钱。500块，这话一出，周围人全倒抽一口气。这可是普通工人1年的工资，可给钱也没人赶上。这进口高级货，连厂里的8级钳工都不敢碰，弄坏了谁赔得起？几个老技术员围上去看了看，全摇头退了下来。你盯着冒烟的机器，心里快速盘算，500块加上手里刚赚的180，本钱可就厚实了。以后倒买倒卖，这就是启动资金。你不再犹豫，往前迈了一大步，大声说，李厂长，让我来看看。全场一下安静了，几千双眼睛齐刷刷盯着你。李厂长上下打量你一眼，满脸怀疑，说小闯，你连个厂服都没穿，你会修这洋玩意儿？你没废话，大步走到机器前，凑近一看，确实是稳压模块烧得乌黑。你伸手把那烧焦的零件一把扯下来，趁着大伙注意力都在你手上，你闭上眼，意识直接钻进脑子里的跨时代评价超市系统，在系统面板搜索框里飞快输入老式放映机稳压模块，屏幕一闪弹出一排商品，你一眼相中个质量最好的现代工业平替板，标价2枚就硬币。你意念一动扣除硬币，手心猛地一沉，多了个崭新的金属小方块，现代工艺做的配件看着就结实，比那老古董强100倍。你把手从兜里掏出来，装模作样对李厂长说，李厂长，我以前收破烂时正好留了个差不多的零件，碰碰运气试试看吧。你拿起改锥，3下5除2把新模块卡进卡槽，把几根线头拧紧，
动作又快又准，旁边的老技术员都看傻了眼。你冲放映员小刘喊：核炸！小刘哆哆嗦嗦推上电闸，嗡的一声响，机器发出一声平稳轰鸣，散热风扇呼呼转起来。紧接着，镜头里射出一道刺眼白光，直直打在前面大幕布上。电影画面清晰跳出来，音乐声响彻操场，连以前那种杂音和雪花点全都没了。操场上安静了1秒，接着爆发出震天的欢呼声和口哨声。工人们高兴地把帽子都扔上了天。李厂长激动得脸通红，冲上来一把死死抓住你的手，用力摇晃。李厂长说：“小闯，你真是个神人，他老李说话算话，让小刘带他去财务室拿500块钱，1分都不能少。”你咧嘴一笑，说了声谢谢李厂长。李厂长还不松手，压低声音，两眼放光地说：“小闯，别在供销社干那破采购了，来我们机械厂。”李厂长说他直接给你开技术员编制，1个月工资50块，外加各种粮油补贴。这话一出，旁边的王胜利当场急眼，他一把扒拉开李厂长的手，硬生生把你挡在身后，气得胡子直翘，唾沫星子乱飞。王胜利说：“老李，你这就太不讲究了，当着我的面挖墙脚。”王胜利说：“小闯可是他们供销社的顶梁柱。”李厂长休想拿走。李厂长撇撇嘴，一脸不服说：“老王，人往高处走。”李厂长说：“你们供销社穷得叮当响，能给人家啥待遇？别耽误年轻人前程。”王胜利被戳到痛处，转过头死死盯着你，生怕你一冲动答应。他咬了咬牙，像下了血本一样大喊：“小闯！”王胜利说：“社里新盖的家属楼刚分完，还剩套顶层2室1厅，本来是给他留的。”王胜利说：“他今天做主了，要是直接给你，你今晚就搬。”周围看热闹的工人全听傻了，2室1厅的楼房，多少人在厂里干一辈子，全家老小还挤在10平米平房里。这小子修个机器，直接把楼房拿下了。你心里乐开了花，脸上却装得很淡定，看着王胜利说：“主任您放心，我生是供销社的人，死是供销社的鬼，机械厂再好我也不去。”王胜利长舒一口气，抹了把脑门上的汗，他当场从兜里掏出一串黄铜钥匙，硬塞进你手里，说：“好小子有骨气，拿着回去就搬家。”你揣着500块巨款，拿着电视机票和新房钥匙，骑着新飞鸽一路飞奔回了大院。推开那间破漏风的平房门，你爹正躺在床上哼哼，你妈在灶台前熬着稀乎乎。你把钥匙往桌上重重一拍，说：“爹娘，别熬糊糊了，收拾东西，咱们今晚住楼房。”你妈手里的铁勺当啷掉地上，眼珠子瞪得老大，说：“啊，你没发烧吧？说啥胡话呢？”你把今天的事快速说了一遍，把那厚厚一沓大团结拍在桌上。你爹激动得差点从床上蹦起来，连腿疼都忘了，直喊老天开眼。一家人手脚麻利地卷起破铺盖，你找了辆板车把你爹拉上，大包小包往供销社家属楼搬。路过前院时，3大妈正端着盆脏水出来倒，看你们这架势，他愣住了，阴阳怪气地说：“哟，这是交不起房租被赶出去了。”你冷笑一声，大声回对3大妈：“劳您惦记，主任给我分了套2室1厅，我们搬楼房去了。这破屋子您留着养耗子吧。”3大妈手一哆嗦，半盆脏水全泼在自己布鞋上。她看着你推着板车走远，脸都绿了，气得直跺脚，眼珠子都极度红了。顶层新房宽敞明亮，白灰墙干干净净，水泥地平平整整。你把你爹安顿在里屋大床上，你妈摸着明亮的玻璃窗户直抹眼泪，嘴里念叨着这辈子都没住过这么好的屋子。你刚躺在外屋的新床上，脑子里响起系统提示：第1层商城积分已满，开启第2层需高价值老物件。你心里清楚这就是古董，现在大家有宝贝也不敢露，多半当破烂塞床底。你想弄到手，得去黑市转悠。可你现在是供销社正式采购员，刚分了房，张保国那帮老油条肯定盯着，天天去收破烂太惹眼，得找人替你跑腿。你想起发小刚子和泥鳅，这俩人跟你光屁股长大，关系铁，现在没正式工作，天天在街上瞎晃，干点倒买倒卖的活，路子也认识人多。第2天一早，你跟你爹你妈打个招呼，揣上钱和系统换的小玩意，直奔城西台球摊。老远就看见刚子和泥鳅蹲在那，刚子膀大腰圆，正缩着脖子猛吸半根旱烟屁股，泥鳅瘦得像麻杆，眼巴巴盯着刚子嘴里的烟，直咽口水。泥鳅说：“给我抽一口，到根了，别烫着嘴。”伸手去抢，刚子说：“去，他还没过瘾呢。”扭头躲开，你走过去，一人屁股上踢一脚，两人吓得猛窜起来，刚要骂娘，一看是你都愣住了。刚子问：“闯哥你咋来了？”扔掉烟屁股踩灭。你说：“别抽那破烂玩意了，呛嗓子。”掏出一包没开封的红塔山，扔进刚子怀里。刚子手一哆嗦接住，低头一看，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说：“娘哎，带过滤嘴的红塔山。”刚子说：“这得1块多1包吧？闯哥你抢银行了。”泥鳅凑过来，两眼放光盯着烟，口水都快流下来了。你说：“瞧你们这点出息，走，哥带你们下馆子吃顿好的。”你带他俩进国营饭店，掏出钱和粮票拍在柜台上，说：“同志，来个红烧肉要肥点的，再来个溜肉段，1个4喜丸子，外加3瓶啤酒，6个大白馒头。”服务员大姐本来板着脸，一看你这么大方，立马笑出声答应了。菜一上桌，刚子和泥鳅眼都直了，抓起筷子就往嘴里塞。刚子一口1个肉丸子，泥鳅把红烧肉汤全倒进碗里拌饭，吃得满嘴流油。你开瓶啤酒慢慢喝，看他俩狼吞虎咽。等盘子见底，两人靠在椅子上打着饱嗝。刚子问：“闯哥，你今天发啥横财了？”摸着肚子剔牙。泥鳅跟着点头说：“就是啊，闯哥，听说你家老头摔断了腿，他都准备拿压箱底的2块钱给你凑药费了，你咋突然阔气了？”你放下酒杯没说话，从裤兜摸出系统花几毛钱换的金属防风打火机，放在桌上，啪的拨开盖子，大拇指一按，呼的一声，一股幽蓝色的火苗窜出来，比之没烟味。刚子和泥鳅吓得往后一缩，泥鳅结巴着问：“这是啥火柴？咋没见火柴棍？”你把打火机递到刚子面前，让他吹一口试试。刚子鼓起腮帮子用力一吹，蓝色火苗晃了晃，根本没灭，松开按键才熄。刚子倒吸凉气，捧着打火机左看右看，那亮闪闪的金属外壳和防风网，一看就是高级货。你说这叫防风打火机，洋玩意，刮8级大风都吹不灭。你顺势撸起左手袖子，手腕上戴着一块黑色电子表，这是系统最便宜的塑料表，但在80年代绝对是科幻级别。你按了下表
表侧面的按钮，黑乎乎的屏幕瞬间亮起绿色夜光，上面清晰跳动着数字，秒数一个一个往上蹦。泥鳅手里的牙签啪嗒掉桌上，整个人趴在桌面死死盯着你的手腕。泥鳅声音发抖，问连个指针都没有还能发光，这数字咋还会自己动呢？看他俩被彻底镇住，你心里有了底。你敲敲桌子，压低声音说：“哥，现在在供销社当采购员，王主任很看重我，但你手里有别的路子能弄到这些稀罕玩意，现在缺俩信得过的兄弟办事，跟着我干，保管你们天天吃肉，顿顿喝酒，出门抽好烟。”刚子猛地站起来拍胸脯说：“闯哥，从小我就服你，你知哪我打了？”皱下眉头，我是孙子。泥鳅也赶紧站起来说：“闯哥，你说咋干就咋干，你让他们坐下。”凑近了点问：“城南有个旧货巷子，你们知道吧？”泥鳅眼珠一转，压着嗓子说：“知道，那地方乱得很，什么人都有。以前那些大户人家的好东西全留那去了，现在天天有人在里头偷偷换东西。”泥鳅问闯哥：“你想动那里的心思？”你点点头说：“对，我要你们去那给我收东西，破铜烂铁、旧铜钱、破瓷碗、老木家具零件，越老越旧越好，别怕破。”刚子挠挠头问闯哥：“收破烂干啥？当废品卖也值不了几个钱啊！你说不该问的别问。”瞪他一眼，刚子赶紧缩脖子说：“懂，规矩我懂。”你伸手进兜，掏出10张大团结拍在桌上，看到这100块钱，刚子和泥鳅呼吸都停了。这可是普通工人3个月不吃不喝才能攒下的巨款。你说这是100块，算你们的启动资金，把钱推过去。又掏出2防风打火机和2块电子表扔桌上，说：“这几个玩意你们拿着当装备，遇到手里有真东西但不认钱的老顽固，就拿这些新奇玩意换。告诉他们这是国外进口的高级货，有钱都买不到。”泥鳅一把抓起电子表摸个不停，说：“闯哥放心，那帮土包子哪见过这好东西，拿这个换破瓷碗，他们还得给咱磕头呢。你说行了，收好东西赶紧滚蛋干活，记住别打我的旗号。”悄悄收。两人把钱和东西贴身藏好，拍着胸脯保证办漂亮，干劲十足冲出饭店。接下来的2天，你照常去供销社上班。你转正的事在单位传开了，张保国走廊里碰见你，笑得要多假有多假，还主动递烟。你随便应付几句，心里一直惦记刚子和泥鳅。2天没消息，你心里犯嘀咕，这俩小子别是卷钱跑路了吧？转念一想，从小玩到大的交情，他们没那胆子也没那脑子。第3天半夜，你正睡在外屋单人床上，外面突然传来咕噜噜的轮子滚动声，压在水泥地上动静挺大。接着门外响起压着嗓子的喊声和敲门声，你猛地睁眼翻身下床，披上外套快步拉开门。2人拉着一板车泥糊糊的破罐子站在门外，你猛地睁眼翻身下床，披上外套快步走过去拉开门，冷风顺着门缝灌进来，激得你一哆嗦。门外黑漆漆的，刚子和泥鳅累得满头大汗，跟水里捞出来似的。俩人死死攥着车把，身后拉着辆破木板车，车轱辘上全是干黄泥，车斗里盖着脏麻袋，鼓鼓囊囊塞了一堆东西。刚子压着嗓子兴奋地拿袖子猛擦汗，说：“闯哥弄回来了。”你探头往两边瞅了瞅，大院里静悄悄的，连声狗叫都没。你赶紧侧身招手，说：“别嚷嚷，赶紧把车推进来，别把我爹我娘吵醒了。”两人点点头，一前一后咬牙把板车抬过门槛，轮子压在水泥地上直响。你顺手关严门插上门栓，大半夜的，要是让院里那些嘴碎的邻居看见这车破烂，明早指不定传出什么闲话。两人把车停在屋中间，你走上前一把掀开破麻袋，好家伙，一股土腥味混着霉味扑面而来，车上乱七八糟堆着大小坛子、破碗，还有几个长满绿毛的铜香炉。泥鳅从内兜掏出个布袋，沉甸甸的递给你，说：“这是照你吩咐去乡下收的旧铜钱，你看看分量足不足？为这玩意，我俩跑了10几个村，鞋底都快磨穿了。”你接过布袋打开，里面全是大小方孔铜钱，有的连字都看不清。你抓起一把瞅了瞅，转头问：“没遇上啥麻烦吧？”泥鳅一拍大腿，乐呵呵的说：“能有啥麻烦？闯哥，你给的电子表简直神了！那帮乡下人哪见过带量字的高科技，一拿出来眼睛都看直了。有个老头死活要拿家传玉镯子换，我嫌那玩意不能当饭吃，没要。”刚子在旁边插嘴：“别听他吹牛，遇到几个死脑筋，非说电子表不能当饭吃，死活不乐意换。”后来泥鳅硬往里搭了5块钱，才把人家垫桌角的破瓷碗拿下来。你拿起那只破瓷碗，碗底全是黑泥，边上还有个豁口。就在这时，你脑子里叮的一声响，系统提示音弹出，检测到高价值年代物品，是否进行系统充值。你心里一喜，看来这俩小子瞎猫碰上死耗子，真收上来不少好东西。你把破碗放回车上，转头对刚子和泥鳅说：“行了，这趟活干得漂亮，你俩去门外抽根烟，盯着点人，我把东西分类，看哪些能留。”两人也不多问，摸出烟出去，顺手带上门。屋里就剩你一个，你深吸一口气，双手直接按在那堆沾泥的破罐子和旧铜钱上，心里默念：“你说全部充值。”眼前白光一闪，板车上的东西跟变戏法似的，瞬间少了一大半。那几个生锈香炉、装铜钱的布袋，还有那只垫桌角的破碗全没影了，车上只剩几个没人要的破瓦罐。紧接着系统面板弹出，右上角的余额数字开始疯狂往上跳，500、2000、8000、15000，数字一路狂飙，最后直接冲到42000多才停下。你看着这数字，心跳的咚咚直响，这在现在可是能买下好几套楼房的巨款。这帮人根本不知道，他们眼里不值钱的破烂，在系统这全是无价之宝。还没高兴完，系统提示音又响了，累计充值金额达标，跨时代平价超市系统成功升至第2层。眼前半透明面板猛地一晃，颜色从淡蓝变成深蓝，原本卖米面油和日用品的区域还在，最右侧却多出一个闪着金光的新板块，上面写着几个大字：大宗工业品盲盒区。你点开新板块，里面整齐摆着3个大箱子图标，分初级、中级、高级。初级盲盒开一次要1000块系统余额，底下说明写得很清楚，能开出工业时代的紧俏物资，包括机械配件、电子元件等，绝对超值。你咬咬牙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
方，手里现在有4万多，花1000试试水完全不心疼。你直接点了个初级盲盒，面板上的箱子图标剧烈晃动，金光一闪，盖子砰的打开了。系统提示弹出：恭喜获得全新进口彩色电视机主板50块，附带全套组装图纸。你倒吸一口凉气，差点叫出声。彩电主板这玩意现在市面上根本找不着，这年头谁家要是有台14寸黑白电视，全院子人都得端着饭碗围着看。彩电更是稀罕物，只有大领导手里才有，有钱都买不到，全靠批条子。这50块主板加上图纸，找几个懂行的师傅组装起来，那就是50台崭新的大彩电。这要是倒腾出去，转手就是几倍甚至10几倍的利润。你想都没想，直接把主板全存进系统储物空间。这玩意太扎眼，拿出来没法解释来源，留在本地倒腾也不安全，容易被张保国那种人盯上。去南方天高皇帝远，正好把彩电主板变现，再进批南方的紧俏货回来，这才是真正的大买卖。你关掉盲盒面板，瞅了眼剩下的系统余额，加上之前卖山货、修机器团的钱，现在能动用的钱绝对是个天文数字。你直接从系统提现1万块现金，1万块的大团结扎成整整齐齐的10捆，散发着油墨香。你把钱落桌上，厚厚一大叠，看着就眼热。你走到门口，拉开门把刚子和泥鳅叫进来，两人一进屋，眼睛直勾勾粘在桌上了。刚子嘴里的烟吧嗒掉地上，火星子烫了脚背都没反应，泥鳅更是两手死死捂住嘴，眼珠子瞪得老大，生怕喊出声。刚子结结巴巴地问，两腿发软，扶着门框才站稳。你拉过椅子坐下，指了指桌上的钱。泥鳅咽了口唾沫，凑上前想摸又不敢摸。你冷笑一声，目光扫过两人，你把一沓现金拍在桌上，盯着刚子和泥鳅。你说把家伙事准备好，明天跟我坐火车去趟南方。两人愣在原地没听懂。你踹了刚子一脚，说拿针线来，把钱缝在贴肉的衣服夹层里。两人这才反应过来，这年头1万块可是能要人命的巨款，真装包里带上火车，半路连人带包都得没。三个大老爷们光着膀子，笨手笨脚拿针线把钱拆开，平铺在衣服内侧死死缝进去。大团结纸张后，缝完硬邦邦的，穿上身像套了件硬壳防弹衣，弯腰都费劲。刚子拍着鼓囊囊的肚子咧嘴笑，你套上外套，冷着脸交代，你说出门在外财不外露，从现在起谁也不许提钱，把家伙事带好。刚子从床底摸出把3棱刮刀塞进皮靴，泥鳅抽出一根带尖的铁刺藏进袖口。你看着他俩准备妥当，一点不慌。你的底气全在系统面板上，空间里早兑换好了高压电击棍和军工铲，随时能拿出来防身。有这跨时代的玩意，来多少流氓你都不怕。第二天一早，你们3个背着破帆布包挤进火车站。这年头火车站人多的能把人挤成肉饼，大包小包连带活鸡啥都有。绿皮火车哐当一进站，站台上的人跟疯了一样往前涌。你大吼一声，肩膀发力硬在人堆里撞开一条路。刚子和泥鳅死死揪着你的衣角，连滚带爬挤上车厢，里面汗臭、汗烟和脚丫子味混在一块，直冲脑门。过道、座位底和厕所门口全塞满了人。运气不错，你们买到3个连坐硬座。刚坐下，刚子和泥鳅就浑身僵硬，双手死死捂着肚子，眼睛四处乱瞟，看谁都像贼。你一巴掌拍在刚子后脑勺上，压低声音骂，你说放松点，你俩这做贼心虚的样，就差在脑门上写我有钱了。泥鳅干笑2声，赶紧放下手，但腰板还是挺得笔直，生怕把钱压坏。火车开动后，车厢里乱哄哄的，你靠在窗边半眯着眼，余光一直扫着周围。这趟南下列车啥人都有，倒买倒卖的、盲流、小偷全挤在一块。没多久，一个戴就鸭舌帽的瘦弱男人从过道挤过来，火车正好晃了一下，鸭舌帽假装站不稳，身子一歪，直挺挺往刚子身上倒，干瘦的手偷偷探向刚子胸口。刚子正看窗外，根本没反应过来。你反应贼快，右手猛地探出一把钳住鸭舌帽的手腕，手指发力死死卡住他的骨节。鸭舌帽疼得倒吸凉气，脸瞬间憋成猪肝色。你盯着他，声音不大但透着狠劲，你说兄弟，手别伸太长，容易折。鸭舌帽对上你的眼神，吓得直哆嗦，一看你这架势就知道碰上硬茬了。鸭舌帽疼得直冒冷汗，连声求饶。你冷哼一声松开手，他捂着手腕头也不回挤进人群，眨眼没影了。刚子这才反应过来，吓得脸都白了，下意识捂紧衣服。泥鳅凑过来，声音直打颤，问刚才那是小偷。你拍拍手说算不上，就是个掏包的毛贼，让大家都精神点，这趟车不太平。经过这一出，刚子和泥鳅再不敢大意，轮流盯着周围，连眼都不敢多眨。火车哐当开了1天1夜，越往南走越荒凉，平原全变成了一片连着一片的大山和深沟，天彻底黑透，车厢温度降下来，大半乘客熬不住靠在座位上打呼噜，过道躺的到处都是人。你从系统空间悄悄兑换3个肉包子，借着帆布包掩护递给刚子和泥鳅，两人饿得两眼发绿，接过去3两口咽下，连肉香都没敢嚼出声。吃饱喝足，刚子憋不住夹着腿站起来说要去趟茅房，你交代一句快去快回，家伙带在身上。刚子点点头，小心跨过地上的人往厕所挤。你坐在位子看向窗外，外面黑漆漆的，火车正顺着山谷往上爬，速度明显变慢，车轮铁轨摩擦发出刺耳声。你眉头一皱，摸了摸口袋，意念一动，系统空间里的高压电击棍随时准备掏出来。刚子从厕所挤回来，一屁股坐下，长舒一口气说人太多了，厕所里都睡俩。你没接话，死死盯着窗外。火车正钻进一片荒凉山区，两边山壁几乎贴着车窗，黑压压的。就在这时，火车刚钻进长隧道，突然嘎吱一声急刹，整列火车死死停在铁轨上，车厢里的灯闪了2下，彻底灭了。急刹车这一下猛地邪乎，你整个人往前一扑，胸口狠狠撞上硬木椅背，震得岔了气。车厢里直接炸了锅，头顶行李架上的东西劈头盖脸往下砸，装衣服的蛇皮袋、硬木箱子，连带着铁锅稀里哗啦全掉下来。黑漆漆的车厢里惨叫连成一片，有人被砸破头，捂着脑袋哼哼。过道里躺着的人更是倒了血霉，被踩手压腿，骂娘声一声接一声。一个铝制开水壶滚在地上，热水洒了一地，烫得旁边人杀猪般嚎叫。刚子正要坐下，直接摔了个狗啃泥，下巴磕在小茶几上，疼得直抽冷气，骂骂咧咧撑得想爬起来。你眼疾手快，一把揪住
他后衣领硬拽回座位，两手死死按住他肩膀。泥鳅缩在里座，吓得声音都劈叉了，问闯哥这咋回事？火车翻了？你没吭声，眉头拧成死结，竖起耳朵在一片哭爹喊娘中仔细听动静。不对劲，太不对劲了！出了这么大乱子，乘务员早该打着手电出来管事了。可现在前后车厢连个穿制服的影子都没瞧见，平时拿大喇叭卖东西的乘务员全都没了影，车厢里黑的伸手不见五指，大伙全慌了。有人扯着嗓子喊列车员死哪去了，赶紧开灯啊！根本没人理。对面铺位的中年男人摸索着掏出洋火，嘴里念叨着黑灯瞎火的，他点根火柴照照。你压低嗓门，一把死死攥住那男人的手腕，那男人吓一哆嗦，火柴盒直接掉地上。刚子急了凑过来问闯哥干啥不让他点火，这黑漆漆的怪瘆人的。你凑到他俩耳边，用只有你们三个能听见的声音说，都把嘴闭紧了。荒山野岭，火车开进长隧道直接停死，乘务员全不见人影。你们长点脑子想想，这能是正常停车吗？这话一出，刚子和泥鳅齐刷刷打个冷战。泥鳅咽了口唾沫，死死抱紧装满大团结的帆布包，大气都不敢喘。你松开中年男人，站起身摸黑凑到车窗边，车窗玻璃上蒙着厚厚一层水汽，全是一车厢人呼出的白毛汗。你抬袖子用力蹭出巴掌大一块透明地儿，脸贴上去眯眼往外看，外头是隧道内壁，黑压压的，透着股阴冷潮湿的霉味，一点风都没有，闷得人发慌。你死死盯着外面，眼睛都不眨。极远处的隧道深处亮起一点黄豆大的光斑，你心里咯噔一下，那是手电筒的光柱。紧接着第二道、第三道光柱接连亮起，几道强光在黑漆漆的隧道壁上乱晃，看得人头皮发麻。光柱越来越近，照亮了铁轨旁边的碎石路。借着光晕，你看清了光柱后面的东西，一排黑压压的人影正顺着铁轨往火车这边走。这些人走路吊儿郎当，手里全拎着长条状的家伙，反出刺眼的冷光，全是铁棍、砍刀，还有带血槽的三棱刮刀。外头的声音也传了过来，沙沙沙沙，那是几十双皮鞋踩在碎石上的脚步声，又沉又密。有人粗着嗓子用方言骂骂咧咧，让动作快点，把前后门都给老子堵死，一只苍蝇也别放跑。这下彻底明白了，根本不是设备故障，这是碰上车匪路罢了。这帮人胆子真他娘的肥，竟敢在隧道里逼停火车干一票大的。你退回座位，左右脚同时开弓，狠狠踢在刚子和泥鳅小腿上。你一把捂住泥鳅的嘴，凶狠地盯着他俩，语速极快的交代，听着，遇上劫道的了，把装钱的帆布包全塞到座位底下最深处，用你们带来的破棉袄盖严实，然后你们俩坐上去死死压住，天王老子来了也别起身。刚子和泥鳅吓得脸发白，但街头练出来的反应还在，两人二话不说，手忙脚乱把包塞进座位底下最里面，拿破衣服一挡，一左一右死死坐上去。你把家伙拿出来藏袖子里，别露头，等我眼色行事。你低声命令，两人赶紧抽出腰里的短刀藏在衣服下摆里，手抖个不停。你深吸一口气，闭上眼意念连接系统空间，那根花重金兑换的高压电击棍正躺在格子里。你心念一动，电击棍瞬间出现在右手袖管里，摸着冰凉的金属，你心里踏实不少。只要一按开关，这玩意儿能直接放倒一头牛。这时候车厢里有眼尖的乘客看到窗外晃动的手电光，一个戴厚底眼镜的年轻小伙激动站起，拍着车窗大喊，肯定是铁路局检修的同志来了，咱们有救了。他这一喊，车厢里稍微安静点，不少人全往窗户边挤，想看外面的救星。你坐在阴影里冷笑一声，像看死人一样看着那小伙。检修个屁，这帮人一看就是来要命的活阎王。外头的脚步声越来越近，终于停在你们这节车厢的前后连接处。外头的人没马上说话，而是用手里的铁家伙狠狠敲车厢铁皮，砰砰砰，震天响的敲击声在车厢里回荡，震得人耳膜生疼。刚才还以为是检修工的乘客全傻眼了，谁家检修工大半夜拿铁棍砸火车玩？紧接着车厢两头传来刺耳的金属摩擦声，有人在外面用撬棍硬撬铁门大锁，锁链被扯得哗啦啦直响。不知谁终于反应过来，凄厉的尖叫一声劫车啊！这一声尖叫直接引爆炸药桶，车厢里全疯了，乘客们拼了命往中间挤，想离那两扇门远点。哭喊声、求救声、踩踏咒骂声混成一团。你坐在靠窗位置，双脚稳稳踩地，右手死死握着袖管里的电击棍，一动不动。刚子和泥鳅紧紧贴着你，浑身直哆嗦。你两眼死死盯着前面那扇铁门，放慢呼吸。外面的人似乎失去耐心，撬锁声停了，换成几个人同时后退助跑的脚步声。哐当一声巨响，车厢连接处的铁门直接被砸得凹进来一块。紧接着第三下、第四下，外面的人跟疯狗似的死命撞门，砰的一声，门轴断了，后铁门轰然砸在地板上，扬起一阵呛人的灰，冷风顺着破洞呼呼往里灌。五个大汉踩着铁门大摇大摆走进来，领头的是个光头，满脸横肉，左脸一道翻肉的刀疤，看着贼吓人。他穿着破军大衣，手里拎着半条胳膊长的生锈铁扳手，身后四个小弟拿着杀猪刀和磨尖的钢管，凶神恶煞的扫视车厢。光头一脚把旁边的布包踩烂，刚才还在尖叫的女人全吓得捂住嘴，连个屁都不敢放。光头走到第一排，抡起铁扳手照着木椅背狠砸下去，咔嚓一声，结实的靠背断成两截，木刺乱飞。坐那的老头吓得差点出溜到地上。光头把扳手往肩上一扛，扯着嗓子吼：“都他娘的听好了，老子今天只求财不害命，把钱、粮票、手表、金戒指全掏出来放桌上，谁敢藏私或者叫唤半声，老子直接给他脑袋开瓢。”说完，他冲小弟扬扬下巴动手，挨个搜，裤裆都别放过。四个小弟立马散开，挨个收钱。拿杀猪刀的小弟走到老头跟前，刀尖在桌上划出白印老东西，赶紧的。老头吓得脸发青，哆嗦着解开棉袄，从贴身口袋摸出个手绢包。小弟一把抢过抖开，里面就几张毛票，不到10块钱。呸！穷鬼！小弟吐了口唾沫，反手一巴掌抽在老头脸上，老头撞在车窗上，嘴角流血。旁边的老太太吓哭了，扑通跪下磕头：“大兄弟，就这点买药钱了，真没藏，
求你行行好，滚一边去！小弟一脚踹翻老太太，脑袋直接磕在椅子腿上。车厢里的人脸全白了，几个胆小的赶紧解裤腰带掏钱。刚子死抓着你的胳膊，指甲都快掐进你肉里，牙齿直打架。哥，咋办啊？他们有家伙，要不把钱交了吧？破财消灾啊！对面的泥鳅缩成一团，脸白的跟纸一样，话都说不出。你反手拍拍刚子，眼神冰冷，别慌，坐着别动，交钱。你以为拿了钱他们会放过咱们？你心里清楚的很。你们带的可是去南方进货的几万块巨款，这钱要是露出来，这帮恶棍绝对不留活口，肯定把你们扔下火车灭口。你眯起眼，死死盯着那个光头。光头拎着扳手在过道晃悠，停在中间一排，盯上个穿中山装的中年男人。男人手腕上戴着块亮闪闪的上海牌手表，表摘下来。光头拿扳手敲桌子，男人一把捂住手腕，急出一头汗。大兄弟，这表我借钱买的，明天相亲用，不能给啊！相亲，老子送你去见阎王相亲！光头一瞪眼，铁扳手抡圆了，狠狠砸在男人大腿上。男人杀猪般惨叫，捂着腿滚到过道上直打滚。光头踩住他胸口，硬把手表拽下来，表带把手腕都勒出了血。光头看都不看，把表在衣服上蹭蹭揣进兜里。这下车厢彻底没声了，小孩都被大人死死捂住嘴，所有人老老实实把财物掏出来堆在桌上。光头一路收，兜里塞得鼓鼓囊囊，乐开了花。几个小弟搜到一个倒爷打扮的胖子，胖子交了几百块，以为能糊弄过去，结果拿钢管的小弟眼尖，看出他鞋底缝线不对，把鞋脱了。小弟拿钢管指着他，胖子死活不脱，两个小弟冲上去把他按在地上一顿猛踹，打得他满脸血，硬把皮鞋扒了下来。鞋底一撕，里面藏着厚厚一沓10块钱，少说2、3千。光头看见钱眼都直了，上去一脚踢在胖子下巴上，妈的，敢跟老子玩心眼，往死里打！俩小弟抡起钢管和刀背一顿猛锤，胖子叫都叫不出，躺在地上直抽抽，嘴里直吐血沫子。你看着这一幕，眼神越来越冷，右手插在军大衣口袋里，意念早就连通了脑子里的跨时代评价超市系统。电击棍好用但太短，对付长扳手不占优，要是不能一下放倒，光头一扳手下来脑袋就得开花。你心里快速盘算，系统仓库里还有之前修机器剩下的废旧钢材，你盯上一根大半条胳膊长、大拇指粗的实心钢棍，分量十足，只要一个念头，这钢棍就能立马出现在手里。就在这时，光头越过人群盯上了你，你们3个坐靠后，你穿着新军大衣，刚子和泥鳅穿的也精神，最惹眼的是你脚下那个撑得鼓鼓的巨大帆布包，拉链都快拉不上了，一看就装了不少好货。光头咧嘴笑了，露出一口黄黑烂牙，他推开小弟，拎着沾血的铁扳手径直朝你走来。那边的3个小子挺稳当啊！光头边走边拿扳手敲两边的铁椅背，当当直响，震得人耳朵发麻。刚子吓得差点弹起来，浑身直哆嗦，死死抱住脑袋，恨不得钻桌底。泥鳅把头埋在膝盖里，裤裆底下直接湿了一大片。你坐在靠窗位，双腿微叉踩实地面，像根钉死的木桩。你呼吸平稳，死盯着光头的动作算距离，10步、8步、5步。他身上那股酸臭混着血腥味直往你鼻子里钻。光头走到你斜前方的座位停下，旁边戴眼镜的瘦男人吓得连滚带爬往里缩。光头狠瞪他一眼，铁扳手在半空晃了晃，周围乘客吓得直哆嗦，拼命掏兜。光头拎着铁扳手，一步步走到了你的座位前。车厢里黑漆漆的，几道手电筒强光乱晃。光头停在过道上，三角眼像饿狼一样上下打量你。他那大光头在光下直反光，头顶一道长刀疤蔓延到眉骨，看着就瘆人。就在他脚边，一个列车员满头是血倒在地上不知死活。这帮劫匪上车就下死手，周围乘客全被逼着蹲在座位底下，大气都不敢喘。光头朝过道吐了口血沫子，拿手背一蹭嘴角，说小子挺稳当啊。坐你旁边的刚子吓得牙直打架，死死抱头抖成一团，嘴里直念叨别杀我。泥鳅干脆把头扎进裤裆装死，身下的水渍顺着地板交流到过道，骚气冲天。你没吭声，后背紧贴硬座，死盯着光头手里的铁扳手，扳手头上还在吧嗒吧嗒往下滴血，一股子腥味。光头见你不搭理，火气冒了上来，问聋了。他抡起铁扳手咣的砸在你面前的小桌板上，实木桌板当场裂开大口子，木茬子崩了刚子一脸。刚子嗷了一嗓子，眼泪鼻涕全下来了，拼命往里缩。光头身后跟上俩拿杀猪刀的小弟，其中一个拿刀背敲着铁栏杆指着你骂，他说大哥跟你说话呢，你他娘的装什么大尾巴狼。另一个小弟喊道赶紧把钱、手表、粮票全掏出来摆桌上，少墨迹。你还是没动，你心里清楚，这帮是亡命徒，给钱不给钱都是死。你现在身上带着在北方赚的好几万大团结，全装在大腿旁边的军绿色帆布包里。光头的目光顺着你的胳膊往下挪，死死盯住了那个鼓鼓囊囊的包。这帮人眼睛贼毒，一看包的形状和坠感，光头眼里立马冒绿光。光头咧嘴露出一口烂牙，横肉挤成一团，说大鱼啊。他说兄弟们今晚不用吃素了，看这包的个头，里头少说也有几千块。后头几个小弟一听，呼啦一下全围上来，7、8个壮汉把你这牌堵得严严实实，手电筒强光全打你脸上，刺得人睁不开眼。光头拿铁扳手点着帆布包放狠话，说小子把包递过来。他说大爷今天心情好，只要钱不要命，痛快点留你一条胳膊。他说不识相，现在就把你顺车窗扔出去。刚子抖成筛子，凑你耳边带着哭腔说闯哥，给他们吧，保命要紧啊，这帮人真敢杀人。泥鳅也满脸是泪，哆哆嗦嗦伸手去解帆布包带子，你直接抬脚踹在泥鳅手腕上，泥鳅疼得一缩手不敢动了。你没理这两个吓破胆的小弟，死死盯着光头。你终于开口，声音不大，但在安静的车厢里特别清楚，说包里的东西你拿不走。光头愣住了，他干这行好几年，遇到过哭爹喊娘的，就没见过被7、8把刀围着还能这么硬气的。光头气急反笑，摸了把光头，刀疤挤在一块，说你小子活腻歪了，
他说以为拍电影呢，老子数3个数，包不拿来先敲碎你的天灵盖。身后的小弟不耐烦了，举着带豁口的杀猪刀对着你的脸比划。他说大哥，跟他废什么话，一刀捅了包自己拿，你眼睛都没眨一下。现在车厢窄，对方人多还有家伙，一击不中，刚子和泥鳅就得跟着遭殃，必须等光头靠得足够近。光头一把拦住小弟，说急什么，硬骨头得慢慢敲碎才好玩。他把铁扳手交到左手，右手在衣服上蹭2下，直接朝帆布包抓来。光头大吼一声，拿来吧你！粗壮的胳膊带着风声探过来。就在他动手瞬间，你脑子里叮的一声，跨时代平价超市系统启动，一块只有你能看见的半透明蓝色光幕弹出，一排排现代商品货架飞速闪过。你意识转得飞快，目光直接锁定角落里的安保防爆用品货架，货架上摆着防刺符、甩棍、辣椒水。你快速扫过，盯住最下层一根纯黑实心防身钢棍，半米长，大拇指粗，带防滑纹路，一头还有破窗尖锥，标价5块钱。你立马下达指令，兑换实心钢棍。光幕闪过白光，账户扣除5块。下一秒，你右手掌心一沉，一股冰凉的金属触感传遍全身。半米长的实心钢棍稳稳握在手里。你穿着宽大旧军大衣，右手藏在下摆里。光头他们根本没看清你多出个家伙，钢棍足有3-4斤重，这种现代高碳钢硬度极大，砸铁皮都能砸出大坑，比光头那把破铁扳手强太多了。你大拇指顶住防滑纹路，手心微微出汗，握得更紧了。你深吸一口冷气，压住狂跳的心脏，全身肌肉绷紧，像张拉满的弓，随时准备发力。光头那长满黑毛、指甲缝全是泥的大手已经伸到你面前，他根本没把你放眼里，全身都是破绽，手背离包只有10厘米。你死死盯着他那只手，右手在军大衣下慢慢抬起调角度，你脑子里已经想好动作，先砸断他手腕，再一棍扫他太阳穴，让他连惨叫都发不出。周围小弟还在起哄，手电光照出光头贪婪的笑。刚子吓得闭眼，泥鳅在座位底抖成一团。车厢里静得出奇，你能听到光头粗重的呼吸，闻到他身上作呕的血腥味。就在他的手碰到包带的瞬间，你握紧钢棍，猛地站起身，大腿一发力，直接站起身，右手的合金钢棍带着风声就砸了下去。咔嚓一声脆响，骨头断裂的声音在车厢里听得清清楚楚。光头伸过来的右手手腕直接折成个吓人的角度，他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，你反手又是一棍子，正中他左手的铁扳手。当的一声巨响，火星子四溅，那把生锈的铁扳手直接脱手飞出，砸在车厢顶上又掉下来，把旁边的座椅靠背砸出个大坑。光头这才反应过来，捂着断手杀猪一样嚎叫，疼得满地打滚，撞翻了旁边好几个小弟。周围那10几个劫匪全愣住了，他们平时在铁路上横行霸道惯了，哪见过下手这么黑的狠角色。紧接着10几道手电筒的强光全打在你脸上，晃得你睁不开眼。一个刀疤脸扯着嗓子吼，敢动我们老大，弄死他。2个壮汉从光头身后窜出来，左边那个手里抡着条粗铁链子，右边那个反握着把明晃晃的杀猪刀，奔着你的面门和肚子就来了。你眼睛一眯，身子往旁边一侧，躲开杀猪刀，手里的钢棍往上一抬，当的一下架住了砸下来的铁链子，铁链子顺势缠在钢棍上，你双手握住钢棍手柄，用力往怀里一拽，拿铁链子的壮汉脚下没站稳，直接被你拽得往前一扑。你抬起右腿，一脚重重踹在他肚子上，这人惨叫一声，像个破麻袋一样倒飞出去，砸在后面几个劫匪身上，压倒一大片。拿杀猪刀的眼看同伙吃亏，急了眼，挥着刀又扑上来，其他的劫匪也跟着往前挤，手里的铁棍砍刀全举了起来。你心里清楚，过道太窄，这帮人要是全挤上来乱砍，钢棍再硬也防不住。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面板弹出来，你一念一动，直接点进现代安保防爆专区，平时嫌贵没买的防身装备，这时候全派上用场了。你毫不犹豫点下兑换键，系统提示扣除300积分，兑换战术级爆闪手电一把，仅用高压防狼喷雾大容量版1瓶。你2手一沉，左手多了个沉甸甸的黑色铝合金手电筒，右手多了个红色的喷雾罐子，这可是21世纪的防爆神器，对付这帮80年代的土匪，纯粹是降维打击。冲在最前面的刀疤脸已经举起了刀，刀刃离你的脑袋只有半米远，你根本没躲，左手举起战术手电，大拇指直接按死最高档位的爆闪开关，这可是足足1万流明的战术强光。在黑漆漆的绿皮火车车厢里，这玩意儿亮起来，简直就像在过道里引爆了颗小太阳。唰的一下，刺眼的白光以每秒10次的频率疯狂闪烁，冲上来的10几个劫匪瞬间全瞎了。强光一照，他们眼睛一片空白，脑子直接死机，手里的刀棍拿捏不住，稀里哗啦全掉在地上。这帮人捂着眼睛惨叫，我的眼睛瞎了，我啥也看不见了。他们平时抢劫也就是拿老式手电筒晃晃别人的眼，哪见过这种现代战术爆闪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，一个个捂着眼睛惨叫。你根本没给他们喘气的机会，右手的大容量防狼喷雾直接按下开关，嗤的一声，红色的高压水雾像消防水枪一样喷射而出，足足喷出3米多远。你手腕一抖，来回扫射，把前面这10几个瞎子全照了进去。这可是警用级别的超高浓度辣椒素，沾着皮肤就像火烧一样疼，吸进肺里更是要命。车厢里立马响起了扯着嗓子的咳嗽声和干呕声。那帮刚才还一脸狠样的车匪路霸，现在全躺在地上打滚，有的把脸皮都挠破了，鼻涕眼泪混着口水往下流，连气都喘不上来。光头本来就断了手，这会儿被辣椒水一喷，在地上瞎滚时又压到断骨，直接2眼一翻疼晕过去。你把手电筒调成常亮模式，照着地上的劫匪，一脚一个，把他们身边的刀棍全踢到座位底下。你回头吼了一嗓子，刚子、泥鳅，别趴着了，起来干活。刚子和泥鳅这才从座位底下钻出来，2人看着一地打滚的劫匪，下巴都快掉地上了。他们根本没看清你用了
傻宝贝，只看到一阵白光闪过，又喷了股红雾，这帮心狠手辣的劫匪就全废了。你一脚踹在刚子屁股上，还愣着干嘛？抽皮带绑人！两人这才反应过来，激动的脸都红了。刚子冲上去就把劫匪的裤腰带全抽出来，泥鳅手脚麻利的解下劫匪的鞋带，两人搭档的挺顺手，把这10几个人手脚反绑，捆了个结实。几个劫匪没了裤腰带，裤子掉到脚脖子，光着大腿躺在地上直哼哼。这时候3、4个乘警才端着枪，一头是汗的从车厢那头挤过来。他们本来做好了挨刀子的准备，结果一看现场，全傻眼了。10几个劫匪被捆得像麻花一样，一个个脸肿得像猪头，还在地上不停地抽搐干呕。乘警队长看看地上的劫匪，又看看你手里的黑色合金钢棍，咽了口唾沫问你：“这都是你们干的？”你把钢棍往帆布包里一塞，拍了拍手上的灰说：“警察同志，这帮人抢劫，我们这是正当防卫，人我都给你们捆好了，直接带走吧。”乘警队长激动地紧紧握住你的手，连连道谢。抓住这帮盘踞在铁路线上的毒瘤，可是天大的功劳。接下来的路程太平得很，火车一路南下，终于开进南方的火车站。你带着刚子和泥鳅下了车，南方的空气透着股潮湿闷热，大街上到处是急匆匆赶路的商人和拉货的板车。这地方遍地都是赚钱的路子。找了家招待所安顿下来，你把门一锁，直接打开系统面板。这次带足了本钱，为的就是系统第2层的大宗盲盒。你看着面板上亮起的图标，五金配件、电子元器件，这在80年代都是最抢手的玩意儿。你大手一挥，把攒的积分和现金全砸进去，疯狂兑换大宗工业品盲盒。第2天一早，你就带着刚子和泥鳅去了当地最大的批发市场。盲盒里开出的高质量工业品一摆出来就引起轰动，质量比国营大厂的还好，尺寸准，表面亮。老板们看了样品，眼睛都直了，抢着要拿货。一个老板喊到这批齿轮他全包了，现钱结账。另一个老板抢着说别听他的，他出高1成的价，货给他。短短半个月，你带来的货全卖空了。刚子和泥鳅每天晚上在招待所里数钱，数的手指头都抽筋了。换回来的成捆钞票，你又投进系统继续兑换盲盒，雪球越滚越大。你不仅把南方的货倒腾到北方，还把北方的特产通过系统渠道卖到南方，一南一北2条线全被你打通了。随着第一批大宗工业品在南方市场彻底铺开，你站在人声鼎沸的交界路口，看着刚运来的一大卡车新货。刚子突然从远处跑过来，手里举着个砖头大的大哥大，扯着嗓子喊：“哥，北方来大单子了！”你嘴角一勾，接过大哥大，按下了接听键。